上千，这东西被分享了大概我有算过，后来大概被分享了700多个分享。好，那所以后来这就是我们继续这个广告了哈。但是也有很有趣的 Facebook comment 啊，我分享之后就进去看，对不对？真的有这个 comment， 我真的就把这个扣下来了。所以，我也不晓得，我当初看到是觉得啼笑皆非啦，我不晓得该不该去回应这个事情。好了，没有错了，补习班老师可能教的比我们好，但是我不晓得他对他们的学校的老师怨恨有多深这样。对啊，不能否认啊，你们知道教学是每个老师自己。有时候有些老师很会做研究，但是教学不见得会教。这个美国大学也一样，懂我意思吗？因为我在美国念过书，我也知道那个美国大学也一样。好，对所以我就开始想说这些东西是已经有的，所以我也鼓励我们系上比如说资工所的部分，就是如果有这个 CPE 的，你如果能够解题达到3题以上，我们都优先录取。你如果有去考这个东西，解的题目大概都3题以上，我们都优先录取。2题我们一定也会多看一点。当然软工所的部分呢，但是它有个好处啦，就是说学生能够证明他是在 algorithm 方面很强啊。其实我先说一下，你如果能够做 ACM、ACP 这些东西，其实通常代表你够聪明啊。一眼下来都并不容易。你如果真的能够做，代表通常你够 smart。那只不过你知道这些题目都是小小的，你可能都是写个40-50行。问题就是发现，这跟你以后出去就业差异很大，这是他的问题。我现在演算法，比如说你解那什么 dynamic program 或 graph 那些问题，其实我曾经开发那么多系统，很少用到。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会发现你的 coding， 比如说我就举一个 sorting 我不能说很少用到你比如说你只要资料量大的时候，它就有效。所以你如果今天写的程式，你常常面对就是说我要做个 sorting， 但是 sorting 可能就是几百个 item， 对吧？那个东西你用个 end of end 的演算法干嘛？你就用个 heap sort 最快，因为现在 CPU 太快了。但是你如果今天去解，比如说你今天去帮那个台湾彩券写那个签注的你要做个排序，那个签注可能有几十万笔，那个东西你用个 m 平方你就完。所以演算法在很多特定领域是必要的但其实它在很多领域其实可能我做的这些东西没有那么。包括dynamic programming， 虽然我常常出很多dynamic programming题目，但是我目前真正开发出来给人用的软体都不需要用到 DB， 知道吗？因为那就是解一些很有趣的小问题所以我们就这样做所以我们的确用了上机考，做了2年不过今年我们改成业界的面试，如果各位有兴趣，也给大家看看。对，就是你们以后去面试的经验，包括我自己在矽谷面试的经验，我们就把它变成，所以我们不会，就是说，我们不会5分钟就决定你的生死。我会让你在白板上面写扣，我们看你写扣的那个思考逻辑或什么，有没有什么问题然后呢，我们系上的确很关心，就是说几年之后比较这2个正式管道进来的学生那其实就是我们中央希望有个实作特色的导向对，那这个我就不讲了所以我们的方向很多种，不是纯演算法比如说我们可能会考你 debugging 的功力对，我们会考你 debugging 的功力，还有我们给实作不佳的方法，你怎么改？这个其实都是很实务的，实务上通常都是这样子你可能有个实作很直白的程式，但是你要把它改进，那个改进有时候跟演算法，应该说狭义的演算法无关，那个就是你一个 training， 我讲广义的演算法，就是说
你能不能找到这个城市没有效率的地方，然后找一个方法让它有效率？其实大部分你们出去产业界需要的训练是这个。当然，那个演算法这门课会，基本上也给你这个训练啊。对，那这个是，不过呢，台湾教育有很多根本问题啊，这个是你们知道，就是这样。有时候我们想要做一些改革的时候我会发现应该说过去的经验就发现我们动不了，所以还有很多根本的问题这个包括你们各位可能很了这一点所以我们的联考制度呢，其实送了一堆学生到各个系所但是你们其实有些人在大一、大二，或者有些同学，当然他们其实已经了解他们恨这个科系，但他们没有出路，你知道吗？因为他们要去转系，要成绩很好但是你就是没兴趣了，你成绩怎么可能好得起来？所以第二个是国高中太痛苦了，痛苦到学生认为竞争跟成长已经结束了，所以进入大学就自动关闭思考，结果就是这个。其实我不认为，应该是说培养出来是企业不要，我真的认为就是说我们没有，我真的认为我们比较没有站在你们学生的角度去，因为应该是说让你可以去探索你自己所以看一下美国所以你有时候比较一下那些欧美，其实就知道美国的比如说我那时候，你如果今天入学。美国入学很多元的比如说，我那时候毕业的那个资工系的那个美国叫电脑系的反正就 computer science， 他们会自己去，我那个学校叫印第安纳州普渡大学，所以他们会自己去印第安纳州各个高中去搜寻对电脑，就是说已经开始写程式很有兴趣的，他们就去那边就 recruit 来，知道吗？直接他们会去拜访学生，所以他们是放下身段，不会觉得我是高高在上的教授，你们都要来我的学校朝拜。我交大就多伟大，学生当然来一趟，让你感觉好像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殿堂？不是，你如果看欧美，他们其实都是比较站在学生的角度来讲。那你如果没有被 recruit， 他们入学通常以学院为主。所以比如说有工学院、理学院，所以比如说，你进去工学院就有什么机械系、电机系，当然美国大部分 computer science 不在工学院，我的意思就是说这样然后你自己去看，你如果拿到那个学位，你就自己去那个系呢，知道他要修什么课，就开始去修，所以那时候你知道，我当做美国那个大一 programming 101就类似计算机概论，知道吗？这个课程的助教，你知道我们那个课有多少人来修吗？400个人。所以美国学校尽量满足，他不会去什么阻止你，一修满了就没有，你知道？你们不是常常要抢修吗？你不觉得这很蠢吗？你不觉得这很蠢吗？所以我有一大堆学生修不到，系统先锁住了，然后来跟我要什么密码卡。美国学校让你拼命修，所以你知道，因为美国大学生也知道他们知道那个我根本通常是高薪，虽然脸色会苍白，对，而且他们知道这个行业相对高薪，所以每个人都想来试看看。但你知道，我们那个在那时候怎么样操学生的？你们比较一下你们的大一的知识。我们那时候，因为我当助教，所以每2个礼拜上机考，你当场给一个可能要写100-200行就要写出来。每个礼拜上机考，然后每隔周呢再写一个稍微大一点的 project， 这个可以 take home， 可以做。抄完了之后呢，到了大一下只剩下30个，其他人就开始再去工学院。当然好了，讲完了。所以美国他们通常这样的工学院当然，比如这几个学院，工学院当然最 tough， 就是最困难的。
所以当他们混不下去的，就是往理学院跑；理学院混不下去，他们就是往社会科学院跟艺术学院，他们就是这样跑。但是美国学校尽量让学生去探索，当然这也有个坏处啦，你们知道，美国的工学院通常毕业系所最大的学生是什么系？就是工业工程，因为它是工学院里面最好混。对啊，所以 Double E 好不好混？当然很难混了，对吧？机械好混吗？机械都不好混，对，所以当然它也有一些，所以不过来看一下最后这个大一下剩下那30个强不强？我告诉你，那30个都是很确定自己要干嘛，所以你说美国的软体产业为什么这么蓬勃？那不是没道理，那30个都很强。我跟你讲，那30个都很强，那个修到大四的时候，那个程式码不知道写多少。所以你们可能觉得听说什么美国大学生都很混，错了。但是他们有这个环境，让他们去探索自己所以这又来了。所以这整个问题就是说，所以理论上那个我知道交大的那个什么不分系的那个叫什么？那个什么班啊？对。其实概念上叫至少交大跨出第一步了但是我有跟交大老师聊天，他们有在讲说，这个班好像后来效果不太好嘛，还是怎么样？就是好像有些学生会没有任何系所照顾。我觉得那个比较想太多了但是这个东西，比如我要在中央推不推得动？推不动，为什么？我就说我们这些留美留欧的老师。你第一个，你如果开放这个东西，很多系会学生会变少，所以你现在你提出这个东西，可能比如说土木系第一个抗议，他绝对不会干这种事情，不热门的系，所以我们的教育部也好或什么，其实通常都没有 guts 去做这种改革，因为所以你们现在大概就认了，你其实可能在这个系已经很讨厌，但是我们通常要跟你混到4年。懂我意思吗？你其实可能对写程式也没有兴趣，但是你其实所以我刚刚有跟那个你们同学聊所以有时候你要想一下，这个通常你们能够考到交大，我们聪明度都有的，所以我是说联考还是有一定的那个应该说什么，它有一定的准度啦，就是我们聪明度都够，但是你碰到没兴趣的东西，你再聪明也没有用懂我意思吗？所以通常我们大学就是有些学生他就有些课是不断的1修、2修、3修就跟他混，就是要混到6年，就这样。还要把他踢出去也不是，因为我们老师通常都很善良。对，所以整个东西台湾就是也又是这个东西了大家其实都动对不得所以包括这些是我一些教学的想法。这个多点观察。第一个，你们现在大一还在修这个吧？没有好多了。而且英文其实要看它的教法是什么如果英文课，我是认为如果他教对了，我不反对他这个必修。我的意思说，如果他教的是，比如教你们怎么写作，这个东西很实际的，但只怕有时候这些老师，我们那个年代要修这3科国文、英文、国父思想，我都觉得靠三民主义已经念了那么多年了，然后念国父思想，然后你知道那个，我以前在师大教书的时候，他们国文要 total 上下学期要修4科，连资工系的学生都要修4科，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师大国文系老师太多了。对，那第二个，这个可能是你们各位学生都有的，就是说有时候你们被老师逼着有一些必修的课，尤其通常是数学，通常你会觉得，尤其大家都是大2在修那个数学课，那通常都是，包括我在内，这是最痛苦的事情，因为你不知道修那个东西要干嘛，但是数学当然是有用，所以其实我曾经大概就跟我们系上建议就是说，
我们可以走这个路，好，每个不同领域的老师定出一个系统实作的方向或题目，好，学生毕业之前就是至少要完成1套，或者你够厉害，你去完成2套，好，那比如说 data mining， 其实你如果看 data mining 或machine learning 的课，你一打开就是线性代数、几率，好。所以学生可以先去试着旁听自己未来要完成的领域啊，一去呢，发现看不懂，他就乖乖回去哦，原来线性代数跟几率，他不懂，他根本这一门课修不下去，所以他就乖乖回去填补基础课程。所以这个东西也当然是我那个年代也都有这种切身体会。我们逼着修数学的时候，其实都心不甘情不愿，也不晓得这东西未来要干什么用，因为教授也不讲。因为我们的教授就是应数系，你知道数学课常常找，对，就是资工系老师不见得会教，你们现在可能好一点吧。你们现在如果比如说数学的课是资工系老师教，那可能会讲说这个东西在未来你真的要学的某个领域，到底哪个东西是很重要，一定会用到至少你会听进。但我们那年代都不讲，知道吗？我们那年应数系老师这线性代数很美的数学啊，学起来啊！你知道我那时候线性代数这门课，我们还用那个最古板的一个教科书，也就是一点应用都没有。你们知道这种数学课吗？就是一开始就是定义定，所以那门课我可以跟你老讲，我完全不知道在学什么。虽然我那个定义都会证明的，不晓得要干嘛。好，对，所以有目标的学习，其实大部分才会真的有效。但是我们的资工系呢，因为都是我们这些老师，因为做研究做惯了，所以我们跟你们排什么离散数学、线性代数这个东西，有时候是我们担心太多，因为我们怕这些东西你不学到研究所，很多论文就看不懂。你们其实脑袋瓜真的是这么想，懂我意思吗？但是你们脑袋瓜在这个年纪不见得这么想，因为其实你如果先去修过这些课，知道这个东西为什么要用，你再回过头去学，才会真的有效。不是去担心学生哪些该写不该写。第二个，我们不知道了 Coursera 的年代吗？对啊，所以你如果大胆改革一点，就是一个 learning scenario。小明这学期开始修习 machine learning 的课，1个月之后进入到第2章，他就发现他看不懂，挂掉。没关系，他就暂停 machine learning 的学习，他就去注册线性代数。学到第4章的时候，小明不没有劝他，小明忽然脑袋瓜就通了，回过头重新启动machine learning的课程，直到结束。因为线性代数它只通到第4章，所以它线性代数就按照那个进度，1.5学分为什么不可以？但是这个又是我刚刚讲的麻花锁，你如果要推这个东西，可能第一个是教务处来打枪，没有这种1.5学分的事，他们电脑系统改不了。这个时候我就要出去，我要说我是资工系教授，说这个东西改不了，不想骗。所以这个我觉得未来的学习应该会是这样子，但是这个东西如果以你现在来看，每个学期正常的开课几乎不可能。但是像我已经，比如我有一门叫 Compile 的课，我其实就把我上课的东西录下来，我还不是用录影机哦，我直接就录我的桌面，然后讲解，然后那个桌面录起来又很清楚，知道吗？所以学生，你知道学生上课通常都不专心，因为可能昨天打麻将，熬夜到那个几点，或者是最近女朋友刚分手，心情很沉重，老师在讲重点的时候，他根本听不下去。所以你知道有时候我们都觉得，我们的确讲课会说，感觉我现在讲到重点，然后还很郑重，但是底下学生根本他不 care， 因为他不晓得讲重点。但是像我Compile的课，我把它录成影片的时候，他看不懂，他 rewind 所以像我Compile的课就是这样，就是说你们我没有所谓的进度，我的进度就是说，好，你自己去看Compile的第1章、第2章、第3章，你看到第3章的时候，
来找我的助教上机考，过了你就过了。好，所以你想要在半个学期完成所有的课程 ，OK？ 啊，你想慢慢的拖整个学期 ，OK？ 所以我根本没有进度，懂我意思吗？这个我认为才是未来啦，啊，而且那当然，那你说会不会没有看到教授的脸，会不会觉得有点不准？有啦，我那个录影的时候又把我的小脸放在那个影片的右上角，知道吗？那个对，所以他们最后我讲一下，所有的 compile 的课呢，也就第一章、第二章，它还没有程式的那个作业，但是我会把那个课本后面很多习题哈，应该说就存在变成一个题库，然后学生要来找助教呢，上他的那个网站，他有个9宫格，9宫格知道吗？所以他可以选任何题目，只要连成一条线，那一张就过了。我真的就这样子做，所以我叫我的学生写了一个9宫格的系统。那个东西是要做什么？我要防范同学之间程式抄本，同学之间作业抄袭啊。好，就是他点那个9宫格的每一格，其实他会看到的题目，比如说你点他点都不一样，知道吗？好，如果他那一题卡住了，我允许他点。不过台湾学生很厉害，那个第2年呢，他们也都把那些答案都收集了。所以有时候我后来实在懒得跟学生斗法，就算了啊。对啊，最后这个是快结束了哈。这是一个很有名的，他的书，他开了一系列的书哈。对，有时候学术界真的跟你讲的不一样啊。你们现在在学校上课不等同于软体开发，这个我认同。啊，你们在学只是一个，不过这巴拉巴拉你自己看一下，啊，对，那你们在座可能有知道金门大学有个陈忠诚老师，他其实也是你们学长，那个场合问他，原来他是我学弟，他是我学弟，他就把他说剑宗跟气宗，你们知道华山派金庸小说，知道吗？